经政治局常委研究，毛泽东同志将于12月初对苏联进行访问。在毛泽东出国期间，人民政协全国委员会主席由周恩来同志代理。1950年1月2日清晨，周恩来收到一封10万火急的电报，电报内容不长，周总理一眼便看完，看完后神情却严肃起来，陷入了沉思。这封紧急电报是毛主席发来的，此时他正在苏联进行访问。电报的内容如下：斯大林同志已经同意周总理来莫斯科，共同签订新的条约，中共中央务必在5天内准备完毕，周总理尽快赶至莫斯科。单单从电报的内容来看，这是件好事。那么周总理为什么严肃起来？他在烦忧什么事情呢？1949年12月，毛泽东从北京坐专列出发，前往苏联首都莫斯科，陈伯达、叶子龙、汪东兴等人一同前往。苏联领导人斯大林这一年要过70大寿，正好在12月21日，毛泽东一行人要赶在这之前抵达莫斯科。当然，毛主席此行最重要的目的并非是参加斯大林的寿宴，主要目的是了解国际形势，推动中苏关系进入新的阶段。早在1949年7月，刘少奇就曾出访苏联，当时斯大林表示，1945年中苏签订的条约是不平等的，以后不能如此，一切等毛泽东来莫斯科的时候再重新商定解决。然而毛泽东却没有料到，要解决这个旧条约，签订新条约竟然是这般的困难和坎坷。1945年中苏友好同盟条约中有2条内容非常糟糕：中国和苏联对长春铁路实行共管方式，为期30年，将中国的旅顺设置为中苏海军共享基地，为期30年。这2条内容大大损害了中国的主权和利益。毛主席深知卧榻之下岂容他人酣睡的道理，解决国民党遗留下来的历史问题迫在眉睫。毛泽东如此匆忙地赶往苏联解决此事，还有另一个原因：新中国成立前后，苏联加强了对长春铁路的管理权限，并增加了在旅顺的驻兵。这件事情如果解决不好，对新中国未来的发展是一个大大的阻碍。周总理除了总理的职位，还兼任中国外交部部长的职位。新政府成立，外交人才短缺，周总理在这方面有丰富的经验，只要身兼数职，多辛劳一些。作为外交部长，这次访问苏联，周总理本应该和毛主席一同出访，但考虑到新中国刚刚成立不到3个月，两个最高领导如果都出了国，国内很多重要事务就被耽搁了，所以周总理才留在了国内。到了苏联后，毛泽东和苏大林谈到中苏条约的处理意见，才发现忽略了一个重要问题：如果中苏要签订新的条约，就必须要两国的外交负责人协商和签字，这种事情必须严谨，看来还是需要周总理来一趟，所以周总理才会收到毛泽东的紧急电报。这样一来，周总理就陷入沉思，一方面为新条约的内容和签署担心，一方面为国内事务交由谁来处理忧心。还好毛泽东也考虑到了这一点，想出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主席在来电中提议，恩来赴苏期间由董必武同志代理总理，我看是合适的。我也赞成。很快又发出了第二封电报，毛泽东的办法就是暂时任命一位代总理，在毛泽东和周恩来都不在的时期，暂时负责主持和处理国家大事。这次毛主席和周总理都已经预料到，新的条约签订必然不会那么顺利，一旦出国，时间必然不会短，所以才需要一位代总理出来主持政府事务。这个代总理的人选必须慎重，因为这个人不仅要有出众的能力，还必须德高望重，在党内有较高的声望，这样才能很好地处理和应对各种事务和问题。代总理第一次在中国共产党和新中国政府中出现，实际上当时副总理一共有4位，分别是董必武、陈云、郭沫若、黄炎培。这些领导人我们应该都不陌生，都是党内的人才，而且作为副总理，他们熟悉总理的事务，是最好的代总理人选。毛主席知道选人也是个大麻烦，因此发电报的时候，在电报的背面写下了自己的意见：我建议由董必武出任代总理。毛泽东为什么建议让董必武出任代总理？董老究竟又如何让大家都心服口服呢？董必武出生于书香世家，可惜早已家道中落，他父亲是个教书先生，从小带着董必武读书，都说读书之礼。董必武对清政府的腐败十分愤慨，在了解到孙中山的三民主义思想之后，逐渐走上革命的道路。1921年7月，中国共产党召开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，董必武作为武汉的共产党人代表出席，他和毛泽东正是在这次会议上第一次碰面。1949年10月1日开国大典的时候，董必武也登上了天安门城楼，
将近30年过去，共产党的队伍壮大了很多。参加过中共一大的共产党党员中，唯有董必武和毛泽东登上了天安门城楼。因此，董必武在中国共产党党内资历是非常深的。任命他为代总理，大家自然是服气的。而且，董必武要比毛泽东、周恩来都年长不少，众人也常常称他董老，表示尊重。当场除了资历，董必武本人也很有才干，之前在党内担任过各种不同的职务。1927年领导了黄麻起义，拿过枪杆子。后来董必武亲历长征，跟着党中央打到陕北，在陕北继续担任党校校长。此外还任陕甘宁边区代理主席。1937年中共中央驻扎在延安的时候，董必武已经51岁了，是党内年纪最大的一批老人之一，大家都很尊重他。延安时期，董必武还和徐特立、吴玉章、谢觉哉、林伯渠被并称为延安五老。1943年6月，周恩来回延安主持七大召开的工作，董必武就暂代了他南方局书记的职位，负责党务、统战、情报等方面的工作。这个工作非常耗费精力，董必武却能安排得井井有条。周恩来主持完会议回来，还夸赞董老做事周到妥帖，比自己做得更好。1945年4月，召开联合国成立大会，中国派代表去参加。10个代表席位中，中国共产党只有一个，就是董必武。抗日战争结束后，特务工作进入紧急时期，国民党军统特务形势猖狂，董必武的工作挑战很大，但成绩卓越。淮海战役取得胜利后，陈毅当着所有中共领导人的面感叹董老的一句话：一封信抵得上10万大军。1948年12月1日，随着中国人民银行的正式成立，由董必武亲笔题写的人民币开始发行，它标志着100多年来半殖民地半封建货币金融体制的彻底消亡，为解放区和即将建立的新中国的经济稳定、财政统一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1947年，解放军在战场上不断取得胜利，被解放的地区、城市越来越多，一些关乎百姓生计、国民经济的问题也随之显露出来。为了改变这种现状，推动解放区经济的发展，董必武提出必须尽快成立统一的银行，发行统一货币。1948年年底，在董必武的筹划下，中国人民银行正式成立，我国的第一套人民币正式开始印制并使用。如果大家家里有人收藏了这一套人民币，纸币上中国人民银行六个字就是根据董必武的书法印制出来的。新中国成立后，董必武被选举为副总理，此外他还兼任中国最高法院院长、中央监察委员会书记。当周总理告诉董必武要他担任代总统的时候，董必武一开始是拒绝的，他认为党内有能力的同志多的是，让他来担任这种重要的职位不合适。但周总理劝他，这是毛主席和党中央对他的信任，国家需要他再做做贡献，辛苦一番。就这样，已经64岁高龄的董必武接过了代总理的担子。董必武心中是有心理准备的，他当副总理的时候接触这些事务也不少，但当真正接手了这个担子，董必武不免感叹还是低估了担任总理的辛苦和难度。1950年1月10日，周恩来出发前往莫斯科，董必武这个代总理走马上任。董必武想得很明白，他不需要做出什么成绩来，只需要做好本职工作，安安稳稳地度过毛主席和周总理出访苏联的这段时间。听起来似乎并不困难，但做好本职工作这几个字实际上很有分量。董必武担任代总理遇到的第一个麻烦是粮食问题。毛主席早就提出不许饿死一个人的指示，当时的现实情况是国内超过一半的老百姓吃不饱饭，勉强度日。对这件事，董必武十分上心，他组织成立了中央救灾委员会，并提出了非常行之有效的方针策略，加强生产，群众互助，救济为辅。50年代中国的交通情况不好，粮食运输很不方便，针对一些地区的缺粮情况，董必武积极地协调调动，从粮食相对富裕的地区筹集到几十亿公斤的粮食，分送到缺粮的各地。抛开全国的粮食危机，董必武日常的事务也不少，党内的工作情况、政府的琐碎事务，忙起来基本没有闲暇的时间。短短2个月的时间，董必武就召开了10次大型会议，小型会议数都数不清。当然，董必武处理事情的效率也很高，处理的国家大事就有50多件，日常的小事更是多得没法详细记录。除此之外，董必武之前负责创建中国法律体系的工作也并没有懈怠，他参与制定了人民法庭组织原则、婚姻法等法律法则。很多党内和政府内的工作人员见董老一个60多岁的老人工作这样努力和负责，自己也不敢懈怠，一时间大家的工作热情都高涨了不少。
1950年3月9日，毛主席和周总理返回国内，董必武终于松了一口气，结束了自己代总理的职责和任务。后来董必武在日记中记录了这段时间的感受，我感到心有余而力不足。两个月的时间不算长，但劳心程度不是常人能想象的。荣耀背后的考验需要是革命同志共同努力才能完成。董必武仅仅当了两个月的代总理就有如此感受。周恩来从新中国成立之时算起，当了27年总理，长期负担着党和国家日常繁杂的工作，直至在医院去世，其中辛苦恐怕更是难以想象。第一代共产党人大多都将一身的心血贡献给革命事业，贡献给新中国的建设。无论是毛主席、周总理还董必武等其他革命前辈，他们的奉献和付出都应该被铭记，永远感念前辈的不懈奋斗，也时时刻刻珍惜当下的生活。